A 先生和女友在一起8年，女友购房的房贷是他在还，现在分手了，对方还向他索要分手费，咨询能否用还房贷的钱抵。当事人跟他的女朋友呢，他们之间是没有登记结婚的，他只是一个同居关系或者男女朋友关系，当事人是没有义务支付分手费的，替女朋友偿还的这个房贷，那么这个房贷的性质，那么要看是属于赠与吗，还是属于就是借款，那么如果是属于赠与的话，那么就是没有权利再去要这个钱，那么如果是属于借款，那么是可以再去向那个女朋友去追讨。C 先生，母亲的存款被姐姐拿走了，并且不肯归还，咨询怎么办？首先我们要看一下这个存款的，就是他拿过去的这个性质，那么是属于就是让他女儿保管，那么还是属于赠与，那么如果这个款项是他赠与给他女儿的，那么当事人这个款项是拿不回来的，那如果说他委托他保管，那么他的女儿是有义务返还这个款项，那么鉴于这种情况，如果说他不返还的话，可以就是跟他协商解决，因为这个是属于一个家庭纠纷，那么本着家庭和睦的这种就是原则，那么可以协商一下解决，那么如果说协商不成的，那么还有一种途径呢，可以委托向街道这种去进行居中调解，那么最终如果说还是调解不成的，那么当事人呢就是只能就是向法院起诉。律师意见仅供参考，如果您也想咨询法律方面的问题，可以拨打24小时新闻热线0571-8800-1818，188律师团将尽力给出建设性专业意见。